小林玩具。玲玲想知道玲玲想知道，所有问题的答案都在玲玲有问题。天气越来越热了，一运动就出汗。我，玲玲，为了健康，我决定要减肥。玲玲，就让我成为你减肥道路上的铺路石吧！耶！好，哈！哦，不行！哇！耶！玲玲进球了，恭喜你啦，玲玲！运动了真是身心舒畅，但是好热啊！玲玲，你去哪儿？啊，是冰箱！玲玲要是躲进冰箱，会不会就变得凉快了呢？玲玲，冰箱是用来放吃的的。玲玲很热，想凉快凉快。啊，那把冰箱打开的话，会不会整个房间就变凉爽了呢？玲玲，把冰箱门一直打开的话，房间会越来越热的。啊，为啥？冰箱里面这么凉快，打开门应该会变凉快才对呀。为什么呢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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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的好好奇呀！玲玲想知道。啊？玲玲有问题，那就让夏天来告诉你。玲玲想知道玲玲想知道，所有问题的答案都在玲玲有问题。冰箱里面呢有压缩机，压缩机通过将液体气化来制冷。大家打开冰箱的时候，是不是会听到有压缩机的声音呢？其实啊，这个就是冰箱制冷的关键。那既然冰箱可以把液体气化来制冷，那为什么把冰箱门打开，反而房间会变热呢？是这样的，冰箱门打开了，这样压缩机就会加速运转，冰箱就会变得更加凉爽。但是整个室内的温度会因为压缩机的高速运转而变得越来越热。啊，原来是这样啊！从学到的知识中，我领悟到了一个道理。是什么呀？玲玲，夏天，是谁把冰箱门一直给我开着的呀？啊？那就是要是把冰箱门一直打开，一定会被妈妈骂的。今天的问题，把冰箱门打开，房间会变得凉爽吗？1. 会变凉爽，2. 会变热。知道答案的朋友，欢迎留言告诉我们哟。今天的问题又顺利得到了答案，真开心灵！